马上啊，还有3天就是除夕之夜了。相信这几天很多外出打工啊、上学的游子们也开始收拾行囊啊，准备踏上归家的旅程了。而且呢，家里的老人们肯定啊，各种忙活着，准备着，殷殷期望着自己的孩子忙活1年了，能赶紧回家来阖家团圆了。这不，我们养生堂的健康号也要发车了，咱得赶紧点啊，把这健康送到千家万户去。但是要跟您说，今天我们说的健康话题就隐藏在这归乡和团聚之中。怎么回事呢？咱们赶紧请出今天做客养生堂的权威专家了，掌声欢迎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呼吸科1区的班成军主任，同时也欢迎东直门医院呼吸科1区的程淼医生，欢迎2位。2位好，班主任好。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说这健康隐患就藏在我们归乡团聚之中，这是什么意思？有什么危险吗？班主任，归乡团聚当中的这种隐患啊，就像咱们大屏幕上显示的这2张图呢，就是我们国家中国疾控中心连续多年监测的一个流感样病例的趋势图。截止到2025年1月12号，我们从这几个趋势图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啊，在每年的50周到我们年初的10周这个时间段啊，是我们的流感样病例的高发季，就是冬春季，是流感样病例高发的一个季节。啊，在这个季节就容易出现流感的传播和流行。大家都知道，流感是导致肺炎的一个直接诱因，因为我们流感以后，病人会出现免疫力下降，各种细菌也容易导致肺炎，所以患者会出现一系列的症状。老年人最怕得肺炎了，这是造成他可能出现很多非常严重疾病的一个诱因，甚至是会威胁到生命。我们再来看啊，今天专家带来的这样的数据非常新鲜，就是2021年到我们现在2025年1月的一个数据，而且是中疾控给的非常权威的一个数据。我看到了，其实它是分南北方的，对，是有一定区别的吗？我们这个整个趋势还在高分的波段中运行，无论南北方都有这个特点，这就提示我们在流感季还是一个高分运行的阶段。冬春交界季的时候，我们要注意防护好我们自己，保护好自己，防止流感肺炎。注意了，就是此时此刻，就是现在，我们看到了红色的线是我们25年1月份的一个线，尤其南方好像还是有点往上走的一个趋势哈，然后北方已经到达一个高峰，甚至有一点点往下的一个趋势了。无论如何，都是我们值得此时此刻要关注这个问题。对对，咱别被感染了的问题。但是咱们总得回家呀，无论是走亲访友，还是回家，有什么办法呀？那今天呢，就给大家带来一个有关流感早发现、早识别的一些知识。当然，我们科也为大家准备了一个新春防感大礼包。提到了流感的一些防御的知识啊，症状识别的知识。其实我相信我们大家伙应该都知道吧，我们都熟悉着呢。很多朋友都得过流感，不信我问问啊。阿姨您好，您跟我们说一说吧。流感什么症状啊？您最近有得流感吗？前一段时间得过一次，主要是发高烧，口干口渴，肌肉疼痛。说得多好啊，是不是？不用再科普了，程医生。大家知道哈，流感常见的症状呢有发烧啊、怕冷、打喷嚏、流鼻涕，然后有的呢嗓子疼，然后还有恶心呕吐啊，有的影响到胃肠了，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典型症状。但是呢，可能对于一些老年人来讲的话，他可能表现的并不是很典型。刚才那位阿姨表述的典型症状，老年人不典型。今天呢，专家也给我们带来了相关的病例，我们来看大屏幕，这是一位患者的影像资料啊。班主任，您给我们解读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上是按时间顺序显示的，这是截取了我们肺的一部分，主要是上肺这一部分。肺在 CT 上面看的黑的是正常的，肺假如有白色的例如咱们这上面这一块左上肺这一片就是炎症了。这位老爷子呢，就是肺上面，你看短期内11月份和12月份都出现了2次炎症的表现。您指在哪儿？您看这个
这一片，就这个白的。你看这正常，这是黑的，是吧？黑的，但是黑的中间有一片白。包括这一片，这是12月份，又是黑的，中间有一片白。到后面这都恢复了，有留下一点点纤维条索，这就是肺炎了。短时间2次出现肺炎，它症状都不是特别典型，几乎没有说我们典型的发烧、咳嗽、咳痰症状。而且这位老爷子呢，今天也来到了现场，及时发现不典型症状及时发现肺炎，这是需要我们重点关注的。是这个时候得发现啊，可是没有症状，怎么可能呢？这样，我们掌声有请陶叔叔上场跟我们说说吧。来，欢迎您，叔叔。叔叔您好，您今年多大岁数？我今年75。75岁。我们特别好奇，短时间非常近的2次，都得了肺炎了，是怎么发生的？有什么感觉吗？您描述一下。22年我们厂检查身体，我刚到家，这大夫就来电话了，说陶师傅您来一趟吧，您这肺有问题。结果我就去了，他那正看片子，他说您看您这个，这一大片阴影，他怀疑长东西。结果呢，我就上他们医院了，当时他们也不敢确定。说我这是长东西啊，还是怎么回事？最后呢，呼吸科的大主任拍板说就按炎症治，最后按这治住了半个月。半个月呢，说这回您做加强 CT 去吧，我做了一加强 CT， 所以一看消了。那段时间主要是大叔家里都得流感了，都感冒了，但是大叔没感冒。我们家呀6口人。全发烧感冒，我什么事都没有。什么叫什么事都没有？什么感觉都没有？什么感觉都没有？你就是感染这么大片了，我都没感觉。所以一看消了，还就是感染。后来大夫跟我说你啊，40天以后，40多天以后你再来复查来。结果我到40多天的时候去啊，我还是什么感觉都没有，因为我就没觉得自己有病。结果就是到那儿去了，程明远给我开一个单子，做一 CT 吧，再直接做 CT， 说你这你看吧，你左边也好了，右边一大片，连续2次，一个右边一个左边。程医生，您给我们回忆一下吧，当时什么情况啊？实际上呢，就是当时第一次老爷子过来的时候，可能是10月份，然后当时他自己没有太明显的说我发烧或者是咳嗽咳痰、打喷嚏、流鼻涕这些症状，典型症状都没有。但是呢，就是老爷子说我最近呀，就是乏得慌啊，吃饭吃得不好啊，主要就是没有力气。老爷子说，那我现在应该复查 CT， 你给我开个 CT 吧。那我就给老爷子开个 CT， 我一看，哎。那个左上肺有一块儿，那我就说这个考虑看是不是感染，就住院。那很顺利，就是因为他也没有什么症状，然后我们按照常规疗程治完了以后，然后1个月以后让老爷子复查。那从这个片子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第一次他左上肺的实际上已经形成一个显微索条影了，它吸收的已经很好。但是我们复查的同时，我们发现右上肺它又新发了一个干片影。中间隔了很短时间，1个月，就1个月啊。对，但是他这1个月期间，自己觉得自己并没有特殊的不适，只是觉得那一段时间乏力，然后吃饭吃得不好啊，所以呢，就是说给他复查了以后，他发现右上肺又有，所以又给他收了住院。住院了以后，他又消炎了以后，我们又给他复查一下，看最后一次他右上肺也形成显微索条影，吸收的也非常好。所以这个患者呢，就是是非常典型的我们75岁啊老年肺炎的一个病人，但他表现的是什么呢？表现的是起病很隐匿，但是症状不典型。他并没有一个典型的发烧，家里人都感冒了，都发烧了啊，都有这种流感样的症状，但是老爷子一点这样症状都没有，但实际上他的病情也比家里人要重。他是个例吗？不是个例啊，这个是老年人，他普遍都表现为起病隐匿，症状不典型，没有典型的发热呀、恶寒呀、怕冷啊这些症状。我们要格外小心的是，流感可能已经得了，甚至肺炎了，甚至可能连续肺炎，自己没什么感觉。
这怎么办呢？今天2位权威的专家会给我们答案的，也特别感谢叔叔您的分享哈，我们也送您一份健康礼物。叔叔，鲁花给您送健康了，这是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好吃不伤胃，孩子喜欢吃，老人易消化，是我们养生堂特别推荐给您的好面条。叔叔，祝您节日快乐啊！谢谢，掌声感谢陶叔叔，您回座休息。所以说到这儿呢，又说不是个例，很多叔叔阿姨开始担心，有点焦虑了，那可怎么办啊？在我们冬春季流感季节的时候，尤其是我们老年朋友们，一定要注意，有一些不是刚才说的典型症状，也有一些非典型症状。我们这儿总结了3个3个下降，不是说完全没有症状的。是没有典型症状，但是老年人们有不典型的症状，有一些求救信号，是哪些呢？我们来看大屏幕啊，出现了3张图，这3张图代表了什么呀？真的是难倒我了。这样我求助一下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有没有最近正好前一阵儿得流感的？那这样，我请求您上场帮我看一看，来答这道题，看看他们这是代表了什么意思。我们掌声有请哈，一上场，好，可以看到今天专家给我们3个图，这3个图您觉得代表了什么？这样您1、2、3的写下来，我帮您展示题板。首先说第1张图啊，一桌子的美食，您觉得这代表了什么不典型的症状？吃不下去饭。哦，您当时流感的时候有这样的症状吗？有这样症状，就是大概是一个怎么吃不下去？是完全一口吃不下还是什么？吃完那个不舒服。第二个，很懒，不爱动，就是在沙发上老想靠着，头有点晕。这也是您自己的症状。对。我们看第3个是一张床。总想躺着。总想休息，还睡不着觉。他回答的对不对呢？哈，一会儿我们请班主任还有陈医生来揭晓答案，也掌声送给您，谢谢您的回答。好，揭晓答案了，请2位专家给我们解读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第1张图，它是一桌美味的一桌菜哈，但是一口都没有动，也就代表它的食欲是下降的啊。那第2个呢，就是说明浑身酸软无力啊，比较乏力，那说明他精神力啊下降。第3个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他有一张床，那像刚才阿姨说的呢，他就是想睡觉。有的患者，尤其老年的人，他可能精神啊、意识啊，或者是反应啊，都比较迟钝，就是意识力下降、嗜睡啊，有这样的一个表现。所以这3张图的话，形容了一下老年肺炎它不典型的症状。首先就是食欲下降，再有呢就是乏力啊，还有嗜睡。好，大家赶紧的回忆一下自己有没有类似于上面的一些症状。可是问题来了，食欲不好啊、乏力呀、嗜睡呀，其实很多中老年朋友都有啊。有以上症状的，我们举一个手，给我们专家看看。你看，我们现场几乎全都有过，所以这太难分辨了。我们怎么知道这是一个正常的现象，还是我已经得了流感呢？就是当我们说大家平常有，但是当我们流感季。尤其是大家就像刚才陶叔说的，他接触过家里人都流感了，那我们突然以前有的这些症状啊，就突然在加重，那大家一定要警惕，有可能你也中招了，虽然你症状不典型啊。第2个呢，就是我原有的基础病它发生变化了啊，例如我们很多老年人有慢性心肺病啊，平常就有点咳嗽或者咳痰，但突然咳嗽咳痰突然加重。或者我平常就有胸闷气短，甚至晚上躺不平，这种症状，但是呢，平常比较稳定，突然这几天我突然加重了，啊，突然比以前更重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尤其要结合我是在这个阶段有流感的患者或有感冒发烧的患者跟你接触过，那你也一定要警惕，不是我没有嗓子疼，不是没有发烧，没有这个肌肉关节疼，我就不是流感。有接触史，再有原有症状在加重，我们要警惕，我们可能也还是中招了。有没有什么样的人是他比别人就是特别容易流感得了之后容易得重症肺炎的？之前的很多的数据已经能够发现，就是我们大于65岁的老年人，啊，第2个呢，就是我们这些有很多有基础疾病，就像慢性的肺病，像慢阻肺哮喘、支气管扩张，
这些基础疾病，尤其是老年人啊，这是很容易出现肺炎，甚至是重症肺炎的。重症肺炎的高危人群，就像咱们大屏幕上显示的这些啊，就是现在，就是此时此刻哈，我们冬春交替的时节，尤其是又赶上了春运，要合家团圆，可能经常去一些人比较密集的一个地方的人群们，我们来看，当快遇上慢等于危险。那我们知道流感来的时候可能来势汹汹，但是有一些跟慢相关的人群要格外的小心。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大于65岁以上的老年人，还有体重比较大的人群，再看中间有慢性疾病的人群，请两位专家给我们拆解一下哪些慢性疾病大家格外要小心。慢性肺病啊，有很多是慢阻肺，就平常就表现咳嗽、气短的，还有哮喘，经常喘的。然后还有一类就是我们高血压、心脏病的，本身平常我就有心绞痛，但是比较稳定，但突然近期容易反复犯的时候，还有就是心功能不好啊，就腿肿啊、气短、晚上躺不平，这类都是慢性心脏功能不太好的一些表现的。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肝肾功能不太好的。慢性肝病、肾功能不好的，还有一大类人群是肿瘤的患者所以这类人群就是慢病，但是它是容易出重症肺炎的高危人群。要小心，可能别人得了流感没什么事儿，好的也挺快的，但是这一类人群容易得了流感，出现重症肺炎，这是我们老年人最怕的事情了。看看您在不在这高危人群之中，还有哪些朋友们要格外小心呢？我们继续来看。其他高危人群，围产期的妇女，还有像这个免疫功能缺陷还有就重度吸烟，这都是也是高危人群，一定要注意防护好好，所以是不是这些人群一旦要出现了那些流感甚至是不典型的症状，应该及时的到医院去啊？是这样的，如何发现，这是一个很有技巧性的问题。高危人群出现高危的一些信号，这个信号怎么采集或者怎么发现？我们推荐大家家庭常备一些简单的设备，就能够发现这些。自己在家里面怎么通过一些小仪器、小设备，能够提前帮我们的健康排雷呢？咱们到这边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就在这个箱子里呢。这个箱子呢，第一个推荐的大家就是这个很简单的，这叫脉氧仪。这个脉氧仪只要一夹指头，它就会出数据。这个出数据呢，它有两个，最重要的是营养饱和度。我们正常人最起码在95到100之间。所以当我们说这类我们的高危人群出现了呼吸困难、呼吸频率增快的时候，可能大家不会数呼吸频率，但是你一夹上这个上面，它就会说出现氧到底缺不缺。低于93的时候，又在流感季出现了那些不典型症状的时候，夹一下有问题了，赶快去就诊然后这个夹子里面还有一个，它同时显示的是心率，所以我们正常的心率是60到100。大于100，低于60，在这个有症状和流感季有接触人群，我们可以去及时就诊尤其是有慢性基础、慢性心肺疾病的患者。这是第一个，这叫脉氧仪记住这个数字血氧低于93，我们的老年朋友及时就医。再就是我们的心率60、100之间是正常的，那超出这个范围，我们都要格外小心。对。还有呢？这个呢也是估计大家很多老年朋友都背的，这叫电子血压计。就是其实就是我们常用的，绑上以后直接按一个按钮，它就出数据。出数据呢，大家知道我们血压正常是高压是90到140，低压是60到90，所以大家记住90、140。这个你假如说是平常有高血压平常吃药都稳定，流感季你突然血压倍儿高，尤其是大180，我们说3级的血压，大160以上大家就要警惕。但是最担心的是血压低就像那是老年人出现不典型症状，他老睡没劲儿，但是一量血压90、60以下，大家就不要犹豫了，赶快去看病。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呢，这个它也显示心率的变化所以这个跟脉氧仪有同样的道理。出现了异常高于正常值或低于正常值下限，大家都要警惕，要及时就诊。所以这两个是非常实用的小仪器。量血压的大家应该都有但是很多叔叔阿姨可能不太重视血压偏低了，肯定很多叔叔阿姨觉得血压低了吃点糖躺一躺，
休息一会儿就得了。而针对于流感，尤其是老年人，我们一定要注意血压偏低，要格外的注意哈，尤其是高危人群，及时去医院了。对，好，刚才我们聊到的是哪些人群是得了流感特别容易得重症肺炎的，我们再把这个时间线前移，有哪些人群是特别容易感染流感的呢？大家众所周知，我们那个国医大师王琦院士他提出了9种体质，而在我们实际临床上呢，有3种体质，那特别容易感染这个流感。这3种体质有什么特点呢？2位也给我们带来了3种体质人群的画像。这样，我们请2位回到舞台中间，我去帮大家来介绍一下。你看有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有口干组啊，总是觉得口干，怎么喝水都不管事儿。再看有气短族，很多叔叔阿姨描述自己，哎呀，多走几步上个楼梯就开始喘了。再就是大肚族，可见这一眼就能看出来是肚子比较大的人群。那么像这3类人群是特别容易患上流感的，患上流感了又应该吃什么样的中成药才是对的呢？那接下来这样啊，我们找一下这类人群，就在现场来找，找完了之后请您去挑中成药，来吧。平时觉得口干的朋友们请举手。这位女士哈，粉衣服的女士，还有就是气短的。好，这位男士，大肚子的。哦，那位阿姨，好嘞，就这3位了啊。这3位现在我们一起移步到那一边，咱们去挑适合您的中成药。来吧，到这边来，跟我来。每人分一个托盘儿。如果您患流感了，有相关的症状，您会挑什么中成药？觉得哪个药是适合自己的呢？请开始挑。就是这个场景就还原了我们在家里面一旦感冒了，在那翻自己的药箱，就不知道吃哪个对呢？我们为什么要有这样的一个环节？真的是特别实用。是口干的选什么样的中成药来治疗感冒？气短的、大肚子的选什么药？今天好好讲讲。好，他们现在已经选好药了啊。那接下来呢，我们还是把他们的特征贴上啊。首先来问一下口干族的啊，这位阿姨，您拿着话筒跟我们说一说您的那些典型症状，然后您选了什么药，为什么选这些药？好吧？哦，最开始的时候就特别想喝水，渴得很，特别是晚上。晚上呢，有时候晚上喝了1杯，感觉不够，然后又喝。这是口干的一个症状。您选了什么药？为什么选？我选的这个桑菊嘛，我想它可能有清热那种感觉吧，应该是清热你才不干嘛，对吧？然后这个藿香正气丸，它扶你的正气嘛。还有一个呢？然后这个小青龙颗粒呢，它有那个。止咳平喘，然后解表化饮。化饮呢，就是对你口渴，应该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然后另外呢，就说它还用于哮喘，还有痰。是那时候晚上也感觉嗓子非常干，然后感觉有痰吐不出来那种感觉。就是干还有痰。哎，对。觉得应该清热有火在那儿。对，我就觉得这个小青龙颗粒挺好的。好的，这是他的选择，是不是跟您一样呢？您有相关的症状吗？我们继续来听啊。我们看这位男士，他说他气短，您也是说症状，同时说您选的药和为什么？气短就是有时候一感冒吧，他就感觉就是喘气有点费劲似的，上气不接下气的这种感觉。我选的药是这个参苏丸，它这药吧，它就是主要是治疗有这种乏力气短。还有一个是玉屏风颗粒，这个就是搭配着吧。这个主要也是，治疗体虚这个易寒那个风邪这方面的，有这个方面的作用。所以两个药配合在一起吃，我感觉效果应该是比较好一些。你当时有一点这个怕冷还气短。对。好，这是他的选择哈。您在家里也会这么选吗？我们还有最后一位了，这位阿姨，她的特征是大肚族。您肚子大这个问题多久了？北京卫视养生堂会员俱乐部养生学堂开课啦！您可以拿出手机扫屏幕上的二维码，找养生辅导员报名，免费学习营养干预、体质调理等课程，还有养生功法跟练活动等您来参加。
您在家里也会这么选吗？我们还有最后一位了，这位阿姨她的特征是大肚足。您肚子大这个问题多久了？2、3年吧，然后在家养的，一下就胖起来了。心宽体胖啊。好，那流感你会选择莲花清瘟？对，莲花清瘟，因为咱们这个好多人都选这个，而且我觉得它吃这个也挺管用的，发热呀、咳嗽啊、乏力呀。鼻塞流涕，因为我感冒我就愿意吃这个。哎，你看挺有代表性的。有一些叔叔阿姨呢，选药的时候还认真看后面的一些症状和自己符不符合。有一些叔叔阿姨可能就是我常年只要感冒就吃这个药，管它符合就选它。对，莲花清瘟这是咱们这几年常吃的。哦，觉得选它应该没错。对，好，主任。这里面有回答正确的吗？气短足就回答的非常正确，完全正确。对，那我必须要送上礼物了啊，要奖励一下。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给您送健康了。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好，祝您全家健康幸福。谢谢谢谢啊，回答完全正确，好厉害。在揭晓答案之前呢，特别想问一下，为什么是这3类人群？有什么说法吗？程医生？我们3类不同的人群的话，它虽然都是感染流感病毒，但它实际上的临床表现是不一样的。那也就相当于我们中医的同病异治。那么我们来看大屏幕了。首先来看口干足，有很多特征。这个是值得我们关注的，看看自己有没有相关的特征。这个特征就是口鼻干燥、失眠多梦、头晕眼花、腰膝酸软、手足心热、心烦易怒，还盗汗。还有一个关键词也是值得关注的，就是流感后的表现是寒包着火啊，请2位给我们解释一下。一般来讲的话，就像我们这个阴虚体质哈，一般会出现这个口鼻干燥、失眠多梦、头晕眼花、腰膝酸软。因为腰为肾之府，肾气肾阴亏虚的话，它可能就会出现一个腰膝酸软的症状。那我们手足心热，就是五心烦热、盗汗啊，手红手汗脉细数，这个都是比较典型的阴虚的症状。所以呢，就是像这种阴虚的体质，那它就容易出现上述的这样的症状。如果阴虚体质它感染了流感以后，它可能会表现为发热相对比较重，因为我们中医讲阴虚则热啊，所以呢，它表现为发热重，恶寒比较轻。然后同时呢，它还有阴虚的一些症状，就比如说手足心热啊，咳嗽咳痰，但是呢，痰量比较少。这个热邪上扰咽喉以后，它会出现咽痛、咽干、咽痒、口渴这样的症状，它常常表现为阳明热盛的表现，就是阴虚则热。然后它虽然感染了这种寒邪，但是呢，它可能会很容易的入里化热，所以会出现那个口渴呀、咽干呀这些症状。然后小便量少，然后大便呢可能会干、舌红。啊，这个就是口干足感染流感以后常见的症状。那我们推荐的中成药是什么呢？就像刚才我们的大姐选择的是商菊感冒片，那实际上呢，它还是比较合适的，因为它入里化热了以后，它可能会形成一个表寒里热啊这样的一个症状。那这个商菊感冒片呢，它可以很好的去清里热啊这样的一个作用。此外呢，也可以选择桑菊银翘散啊。那我们就知道桑菊饮和银翘散，它实际上对于温病啊、温热呀、这些容易化热的，这些都是效果很好。还有莲花清瘟，这3个药是我们比较推荐的。哦，好，症状有很多，但其实呢，我们要记住它是寒包火就好了，好像是受寒了，但其实一些症状都是火的一些症状。比如，好，这是这一类人群，口干足的。我们继续往下看，再来看大屏幕。气短足，刚才那位先生全选对了。他说他流感的时候就感觉上气不接下气，而且有一点点的怕冷的感觉。我们看到了流感后的表现哈，是易反复，体质特征气短、易疲乏、自汗、舌淡、肌肉松软不实，性格内向，容易感冒。哎，跟性寒相关的，请陈老师给我们介绍。本身肺气比较亏虚的病人呢，他平时啊就常常会表现为气短。那我们肺气亏虚，我们知道肺主气，司呼吸它是主全身的气。那肺气虚了以后，它可能就会出现气短的症状，气不够用。那同时呢，它可能就是会出现一个比较容易疲乏。
肺是主皮毛的，那肺气虚以后腠理不顾，那它就会容易出汗，那它就会容易出现一个自汗。气力不够，就是不爱说话，就表现为性格好像是内向一些。那我们这个时候感染了流感以后，那它可能会出现的症状呢，它这个时候它表现为恶寒是比较厉害的，因为它气虚啊，气虚极阳，所以呢，它可能就表现为恶寒比较厉害。同时呢，它因为是肺是开窍于鼻的，那肺气不足、肺气虚感染外邪了以后啊，它可能就会出现一个鼻塞、流涕啊。同时呢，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那我们脾湿健运啊，然后聚湿成痰以后上储于肺，那就表现为咳痰这个症状。但是因为它肺气虚，所以呢，它可能会出现咳痰，但是没有力气啊这样的一个情况。同时，它可能会出现气短呀、乏力呀肢节就是比较酸疼啊这样的一个情况。同时，它舌象就表现为舌比较淡啊，然后薄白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推荐的那个中成药呢，刚才我们那个先生选的非常好一个是参苏丸，一个是玉屏风散，就像玉屏风就像一个屏障一样来保护我们。它其实主要的成分就是生黄芪、白术和防风非常好，平时也比较适合气虚的患者进行一个口服。好，我们继续来看。我们来看最后一个体质，就是肚子容易大的人群，如果流感的，应该选什么样的中成药？还有一种呢，就是痰湿型的体质。那痰湿型它在临床表现，那可能就是大腹翩翩的样子。那我们知道脾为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那脾是主运化水湿的。那这个时候我们脾虚然后聚湿成痰，它脾虚以后不能健运水湿，这个时候它就表现为形体肥胖，然后腹部是胀满，而且呢嘴里就会感觉有黏腻感。像这样的一个体质，我们感染了流感病毒以后，那它表现为什么样的症状呢？它一般表现为发热、恶寒。那这个时候它痰一般是比较清晰的，因为它是湿邪，属于阴邪，所以呢它就是一般颜色是白的然后同时它没有汗。因为它湿邪聚在胸中以后，它可能会出现一个胸闷喘憋这样的一个症状，而且呢，脾虚以后它会出现食少、纳呆、腹胀、便溏这样的一个症状。舌苔来看的话，它一般是舌淡红边有齿痕，苔是薄白的。那这种患者的话，那我们推荐的中成药一般呢可以推荐小青龙颗粒或者小青龙汤然后还有藿香正气水除了以上的一些体质呢，我们还有一些市面上比较常见的中成药，大家也很感兴趣想知道怎么选择，也请班主任给我们介绍一下。中成药药性相对比较偏一些，我们就以偏来治偏。4种最常见的感冒药，如何以偏纠偏巧治病？流感也有窗口期，内外兼修才能不生病。不要走开，广告回来，答案马上揭晓。除了以上的一些体质呢，我们还有一些市面上比较常见的中成药，大家也很感兴趣想知道怎么选择，也请班主任给我们介绍一下。中成药药性相对比较偏一些，我们就以偏来治偏。像这些感冒清热颗粒，它是偏我们叫辛温解表的，所以针对的是寒重的，表现发烧、肌肉关节、头疼、酸痛。身上有点控重，收引比较为主的这个偏寒重的，我们用感冒清热颗粒。其他像银翘片，包括下面的双黄连，都是偏热的，口干足这类的里面有热。一感冒流鼻涕大便同时伴的有咽痛，然后大便干、口干、口渴，这类就需要用寒热药来灸它热象的偏热。鲜竹沥口服液，鲜竹沥也是偏凉的，我们针对它的祛痰作用更强，所以我们假如说这病人偏热，尤其是有黄痰这类患者，我们有鲜竹沥口服液。像鲜竹沥主要针对的黄痰这类患者，我们针对热的有双连，还有银翘，偏寒的可能用感冒清热颗粒。所以大家用的时候呢，大概自己
是偏寒偏热询问一下啊，有一个方向性。好，都记住了啊，非常的实用的知识点。刚才我们提到的口干足、气短足、大肚足要格外的小心，在流感的季节，尤其是现在是特别容易感染上流感的。那很多朋友说，那我怎么防啊？哎，今天东直门医院的专家团队也给大家带来了新春防流感的大礼包，我们一直特别感兴趣啊，到底是什么宝贝啊，帮助我们防流感？我们现在正好用得上呢。那接下来呢，我们掌声有请北京中药大学东直门医院呼吸科一区的王明哲医生来给我们介绍。好，王医生已经在这里等我了。王医生好。真好，观众朋友们好。好，我看到2个板子，是不是今天我们的防流感的大礼包有2个礼物呢？对，这是我从我们科给大家带来的2个礼物，一个是外用的礼物，一个是内服的礼物。这样，我找一位观众上场来体验一下。我们掌声有请这位阿姨上场。哎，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好面条就吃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好吃不伤胃，孩子喜欢吃，老人易消化，是养生堂特别推荐的好面条。北京卫视养生堂会员俱乐部推出了慢病改善新方法专项活动，特别是有心脑血管、关节疼痛、糖尿病、祛湿排毒问题的叔叔阿姨，赶紧拨打屏幕下方的热线电话，可以免费领取慢病改善新方法和慢病改善产品一套。这样，我找一位观众上场来体验一下。我们掌声有请这位阿姨上场。哎。好，我们来看一下哈，这是第1个礼物，一起来看防流感的香囊。哎，这是一个好东西啊！是的，香囊，古人在流感期间也经常佩戴在身上的。是的，这个香囊疗法是我们中医药的疗法之一，然后也叫相配疗法。在那个孙思邈先生的《千金药方》里面曾经说过，它有避疫气、令人不染的作用。您来闻一闻。对，您来闻一闻，闻闻它的香气。您分享一下，大概里面有什么呢？猜一猜。比较清新的一种味道，吸的鼻子里头觉得特别舒服，好像有清凉的感觉。我刚刚也闻了一下，是吧？很醒脑的一个感觉。您能猜到里面有什么药材吗？薄荷。还有别的吗？防流感的。藿香。是的，有猜对的哈，猜对了1个。哦，所以这个香囊里面到底有什么呢？怎么配伍的呢？我们自己在家里怎么制作？尤其是我们怎么挂、怎么闻才能起到很好的防流感的效果呢？我们一会儿请王医生一一介绍。首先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香囊里的宝贝，1、2、3，其实不多啊，一共是4味：藁本、藿香、苍术和菖蒲。是的，它是由这4个药来组成的。这4个药分别有它自己的作用，比如藁本的话，它有驱风散寒的作用；藿香的话，有芳香化浊的作用；苍术是驱风除湿的作用；最后一个菖蒲的话也有解表的作用。这4种药的话，它们中医的性味都是辛、温和芳香。这4药合参的话，它们有驱风、解表、除湿的作用。这个的话，咱们闻一闻，对咱们预防流感是有一定的作用的。一般来说，咱们新春佳节，家庭经常是聚会到一起，有的人呢，他可能会出现一些流感样的症状，这种的话，咱们会密切接触，可能在同一个桌子上吃饭。这种情况下，咱们佩戴这个香囊使用的话，是有助于咱们预防的。关键还真是挺好闻的。是的，它挂在身上哈，那阵阵的香气也是那种天然的草本的味道，而且特别简单，就是各5克。是的，各5克。哦，需要打成粉末吗？这个可以用咱们家里的破壁机给它打成粉末就可以，然后把它混匀成一个20克的左右的一个香囊，平常佩戴就可以了。听说呢，这个香囊不光是挂在那儿就行了的，要配合一个小动作。是的，阿姨有个小动作学会了，可以更有效的防流感。好的，阿姨，请举起香囊闻一闻先，可以先仔细的闻一闻，然后跟我一起做，把咱们2个双手的食指放在咱们鼻翼中点外侧，然后当鼻唇沟中，这个是中医的一个穴位，叫迎香穴。咱们先往外，差不多旋转。给点力量，旋转30圈左右，然后再往里旋转30圈左右。等做完了之后，咱们沿着鼻翼往鼻根部上下揉搓，共1分钟左右。要上还要下？是的，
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方法，叫搓鼻翼。这个配合着我们闻嗅这个香囊，效果是很好的。您是说我们可以闻一闻，然后按摩搓一搓，再闻一闻，是配合着使用的？是的，这个是配合使用，每天差不多3次左右。尤其是我们新春回家，在火车、高铁上旁边，如果有一些有外感症状、外感前驱症状的人，我们佩戴这个是有很好的好处的。都学会了吗？阿姨学会了吗？学会了。我考考您哈，来吧，我们现场一起来做一下啊。首先，迎香穴，我们上学的时候其实都学过这个穴位啊。我们来按揉，对外30次是吧？是的。内30次。是的。啊，阿姨按的不对。是的，阿姨是在下面一点，这里这。好的。阿姨找不着这个穴位。可以的。哦，在这儿呢。对，指肚揉啊，外转30回，内转30回，然后向上。上下揉搓。对，是的。上下搓，来回搓。是的。这来回搓要多少下呀？1分钟左右就可以。好，来回搓，我看大家搓对不对？有的都搓到这个脑门上了，不用，就是到鼻子这儿。到鼻根部就可以。啊，这位阿姨搓怎么样？您觉得？搓的可以。好，您说说，您这搓了2下，感觉如何？觉得鼻子上面特别舒服，通气了似的。哦，您再闻闻这香囊，再闻闻，使劲闻，就好像一下就吸到肺里似的。哦，你看看这搓过之后，再来闻这个香囊，这感觉都不一样，更清凉了，好像吸到肺里一样。这有什么禁忌和注意的事项吗？这个每天做2到3次就可以。那另外有一个问题，我们这个香囊平时呢，您觉得是挂在身上好啊，还是放在家里面衣柜里、卧室里睡觉的地方好？这个是平时佩戴在身上比较好，可以放在咱们的手机旁边，然后手机可以挂一个挂绳，然后也可以放在咱们自己的口袋里面，都是可以的。这是第1个防流感的香囊大礼包啊，我们还有第2个呢，哎，这个茶是可以防流感的，我们把它转过来啊。来，第2个，我们新春防流感大礼包，1杯茶。阿姨，请您品尝。好的。什么味道啊？感觉里面有什么东西呢？像是有麦冬吧，比较甜甜的那种味道，还有就是藿香吧，喝到嘴里嗓子比较舒服。哦，也是有凉凉的感觉。啊，对对对。你看我们今天多幸福啊！防流感的香囊特别好闻，这茶呢又特别好喝，到底里面有什么呢？我们掌声送给阿姨，谢谢阿姨啊！我们马上来揭晓答案，认真来听。好，请回座。北京卫视养生堂会员俱乐部养生学堂开课啦！您可以拿出手机扫屏幕上的2维码，找养生辅导员报名，免费学习营养干预、体质调理等课程，还有养生功法跟练活动等您来参加。首先，这个茶里有什么呢？听说它也是大有来头。是的。它叫什么名字？它叫季感防蒙饮。这个茶名真的很特殊啊，什么意思呢？那这样，我们回到舞台中间来给大家介绍。来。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什么叫季感防蒙。一般来说，咱们古代先贤非常重视疾病的预防，并提出了一个治未病的理论。治未病它包括未病先防、以病防变和虿后防复，分别对应着在得病之前要注意扶助人体的正气，得了病以后要防止疾病的传变，以及恢复之后防止疾病的复发。对于我们的外感疾病来说，这个疾病我们可能接触了这类的病人，也接触了邪气，但是呢，邪气在人体内并没有更盛。这种情况下，可能在咱们实际生活中，可能这个人接触了流感的病人，可能有症状，可能没有症状，而且症状比较轻微。这种情况下，咱们测他的抗原、测他的病原都是阴性的。这种情况下就相当于一个种子在萌芽的时候，咱们给它及时的截断扭转，使用中医药驱邪的手段。这个是中华中药学会肺系病分会主任委员王成祥教授提出的，这个也在我们科使用的非常广泛。我们经常会提到说，我好像是感染了，但是我没有发作。对，这个理论和治未病理论最大不同的一点就是它使用驱邪的方法来预防疾病。可以看到大屏幕上又出现了一个方子，这个就是金银双节散，它主要是采用驱邪的方法来预防咱们流感的进展和发生。这个方子更适用于一部分病人，在咱们的春运的时候，旁边的旅客是已经出现了咱们流感的症状，或者在家庭聚会中咱们的亲人已经明确是一个流行性感冒了。这种情况下，
咱们的这个本人又出现了咽痛、头痛、身痛、乏力等流感前驱的症状。虽然他测的病原都是阴性的，但是我们可以采用一个驱邪的方法，也就是我们的金银双节散，来防治咱们的流感。这个金银双节散，它的阶段特别重要，就是针对适合于我们已经接触过，甚至有轻微症状的，还没有萌发起来的，已经有种子在这种的时候，这个阶段，我们这个在未病先防，它已经有点病，但是还不到我们需要治病的这个阶段，我们用，所以一定要在医生来指导一下，因为毕竟这些药物是有寒热温凉的偏性的。要去医院找医生来开药，根据个人体质一人一方。可是金盖子下面的您说的鸡杆防蒙，到底是什么茶里面有什么？您来揭晓。一起来看，1、2、3，好。3味药的茶饮方将流感扼杀在萌芽阶段，养生厨房教你养肺美食巧搭配。不要走开，广告回来，答案马上为您揭晓。北京卫视养生堂会员俱乐部推出了营养调理慢病专项活动，特别是有便秘、腹泻、失眠困扰、体弱多病的叔叔阿姨，赶紧拨打屏幕上方的热线电话，可以免费领取营养调理新方案和25种营养素产品一套。要去医院找医生来开药，根据个人体质一人一方。可是金盖子下面的您说的鸡杆防蒙，到底是什么茶里面有什么？您来揭晓。一起来看，1、2、3，好，3味药给大家展开来啊，非常的简单。这3味药都有一定的防流感的作用。其中苏叶的话，它主要是驱风散寒；大青叶呢，主要是清热解毒；而我们的苍竹呢，是驱风除湿。这3个药共奏一个驱风散寒、除湿解毒的一个作用。这个主要是使用泡的方法，每一样的话只需要6克就可以，就像咱们放在茶杯里面平常冲泡就可以。这个适合咱们接触了流感患者、没有症状或者症状非常轻微的患者是可以使用的。太好了，赶紧记下来。苏叶6克，大青叶6克，苍竹6克，我们一起泡水喝就可以了。它是一个寒热并用的方子。寒热并用，没有什么偏颇的地方，所以没有什么过多的禁忌哈，非常的平和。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北京卫视养生堂会员俱乐部养生学堂开课啦！您可以拿出手机扫屏幕上的2维码，找养生辅导员报名，免费学习营养干预、体质调理等课程，还有养生功法跟练活动等您来参加。特别感谢东直门医院呼吸科给我们带来的这个新春大礼包，我们太需要了啊！那马上就要过年了，班主任，您这样也代表东直门呼吸科给全国的观众送上祝福，提醒一下大家如何健康的过大年。归家团聚的时刻，也提醒大家，人群密集的地方，冬春季流感容易爆发或者是流行的时刻，我们要警惕，我们要做好防护。在人群密集地方，我们要戴好口罩。还有重要的呢，就是大家要根据自己的体质，可能要准备一些可能药物，包括我们今天带来的这个礼包在这里呢我也代表我们科室东直门医院呼吸科呼吸中心给大家拜年，祝大家新的一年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班主任啊！提前跟大家说过年好了。那么过年的时候大家就忙活开了，都想高高兴兴的。咱千万不要因为流感而造成了自己不舒服，影响过年的心情啊。所以流感要提前防起来了。这个时候也应该来润肺养肺了，比如说喝点小吊梨汤什么的。可是您知道吗？还有一种梨汤特别适合现在，叫做小果梨汤。这个小果非常的关键了，它是什么呀？怎么做的呀？据说非常的好喝咱们进养生厨房来揭秘了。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接下来我们进入鲁花养生厨房，学健康美味。围炉煮茶呀，刘大厨已经煮上了，我们来看看。对，来，哇，好香啊！今天果香味儿。对，今天咱们先喝，这是张老师给配的。哦，那必须得尝尝。先闻一闻啊。这香味儿，香气十足，是那种不知道什么水果的香气。甜吗？不是特别甜，但是有淡淡的那种果香的甜味儿。对。
挺好喝的。来，我们来介绍介绍啊。哎，它叫什么名字呀？叫小果梨汤，听着有点熟哈，大家都知道小吊梨汤，但这个里边我们加了一个水果，梨肯定是有了，加了一个水果，因为我们最近很干燥。这外界的干燥的空气呀，侵入我们的肺脏，肺的这种生发宣降的功能啊，胃外的功能啊，就都受到损伤了。清肺润肺，就喝我们这个小果梨汤。还有一个水果，这个水果呢，哎，我交给大厨了。对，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道蜜果烧鸡。小果梨汤里也用到了这个果，用这个蜜果一会儿进行一个烧这个鸡的一个过程。加入这个底汤也是用到了特殊的一个食材。我们一边说一边做。今天我们选用的鸡呢，是选用的是清远鸡。清远鸡的肉啊，它比较细腻，而且它的含脂肪的量也比较少，所以说它的制作过程是非常快的，因为它的鸡肉是非常易熟。它不仅做鸡汤，听说是特别鲜哦，还能做这种烧鸡。对。我们先把清远鸡，然后剁成这种小块儿，给它飞一遍水，把它血沫子给它飞出来，达到一个比较澄清的一个鸡肉的一个效果。所以这道菜要想好吃哈，蜜果怎么放，什么时候放，我们慢慢来看。对，我们锅中倒入一点底油，7到8粒的冰糖。冰糖的主要作用是给我们这个菜增加一个颜色。为什么不用白糖，用冰糖呢？哎，冰糖烧出来这个菜它亮了啊，用冰糖而且更香一些啊。对。好，我们刚才放入的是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狂菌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大家可以放心来食用。而且呢，鲁花的花生油花生香味很浓，这个鸡肉也会富含花生香。炒到什么程度啊？哎，一会儿炒到我们的冰糖完全融化，然后我们有一个焦糖的颜色，我们就可以把鸡放在里面去进行一个上色的炒制。好，您看我们现在冰糖已经泛黄的感觉，对，有一些小气泡产生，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鸡肉放在里面。哎呀，你看鸡肉的颜色马上就变了，对，一下子更有食欲了啊。对，炒到鸡里边呢，它水分有一个半干的状态就可以了。那您先炒着哈，这时候我们来问问吧。哎，这个季节大家嗓子都不太舒服，容易感冒啊，你的肺可能已经受损了，需要小果梨汤来修复。里面到底有什么？您先揭秘一些。我们看大屏，现在揭秘的这4个都有一个特点，都是白色的，白色入肺嘛。我们先叫清肺润肺，我们选择白色的食材，比如家里有马蹄，炒菜的时候呢，我们吃点那个茭白都可以哈，白色的润肺。这几个特点呢，偏于滋阴润肺。你看这杏仁儿，它特地注明是南杏仁儿，其实还有一个北杏仁儿。南杏仁儿呢，它是偏甜的，用于什么杏仁露啊、杏仁粥啊，就食品比较多。我们用药的时候用北杏仁多一点，北杏仁的量稍微控制一点，小毒别超过10克就可以。今天选南杏仁，量多点少点都可以。这几样具体的克数是什么？怎么制作？而且特别重要的最后2位到底是什么？一会儿慢慢来揭晓了。这个时候我们把鸡肉炒成颜色之后，我们就烹入料酒。好，去鸡的腥味儿有2个诀窍。第一呢，就是在我们焯这个鸡肉的水里要放料酒，它是把鸡肉里的血水给它逼出来。第2个腥味儿就炒这个鸡的时候，炒到断生的时候，这个鸡肉它经的腥臊的一些味道它会出来，喷料酒要把它这个味道给它带出来。不是哈，我们一开始炒的时候放料酒，而是炒的这个味道快出来放是最好的。对，好，这个时候呢，我们下入5到6片的姜，放入刚才我们熬制的这个代茶饮。这个时候呢，放上润肺还有清肺的小果梨汤啊。你看，其实呢，我们在家里做鸡肉啊，有烧的，有炒的，还有做鸡汤的。但是告诉您，做鸡汤和今天我们这种做法放什么不放什么完全不一样，有3放3不放。您知道是什么吗？您可以拿着手机扫屏幕上的2维码，关注养生厨房的微信公众号，就可以获知答案了。我们放入小果梨汤，还要放一个我们这个食材的它的一个果肉，蜜果放进去了。因为这个蜜果呢，它是有一定的甜度，给它增加一个甜糯的一个风味，它又有丰富的一个果酸，使我们这个鸡的成熟度有一个提高。刚才放了这个蜜果，颜色红润润的，而且甜滋滋的，到底是什么？还有清肺润肺的效果，马上揭晓。然后为了使它的营养更均衡，放点笋和栗子，增加一下它的风味。笋它是比较清爽，不容易夺去我们蜜果的一个香味儿，增加一些清爽的感觉。对，我们把所有的食材放入之后，就可以把我们这锅蜜果烧鸡移入到一个砂锅里。这样呢，因为砂锅它的保温性更好，烧起来它的味道也会更好。现在还有2个步骤，第一呢，我们给它调一个口味，加入酱油
我们在砂锅里加酱油，我们放入的是自然鲜酱油，它是我们小时候喜欢吃的那种酱香味儿，而且是我们国家队运动员选择吃的酱油，酱香味儿一下子就蒸腾出来了。再加入大概1勺量的蚝油的提鲜，给它搅拌均匀，盖上砂锅盖，炖制差不多8分钟到10分钟就可以了。听说您最后一步特别精彩，最后一步实际上会给我们这个蜜果烧鸡增加更多的一个香味。好，所以我们看这最后一步啊是什么，能让我们这个砂锅里面的鸡肉更香一些。那说到这儿，我们的小果梨汤还有最后2个没有揭晓，而且那蜜果到底是什么呀？一直不知道呢。刚才前面4个呀都是润肺的，后面这2个就偏于清肺的，它是什么呢？哎，我们来给它揭晓一下。一个是桑白皮，一个无花果。我们来看看桑白皮的功效，是我们常常知道那个桑树啊树根上的那个皮，根儿有一层外面那个外皮给去掉了，所以用里边那层白皮，所以叫桑白皮。它是偏寒的，我们说要清肺嘛，对不对？它就专门入肺经，所以清肺的效果特别好。就我们这蜜果呀，就是无花果。无花果我们一直听说它对嗓子特别好，但是怎么好，适合什么人还真不知道。对，哎，我们看看无花果的功效哈。刚才我们说那桑白皮是偏寒的，这是偏凉的，有一点点的凉性，入肺和胃大肠经，清热生津。比如你肺热呀引起的，哎，鼻子干啦，还有嗓子疼啊，痰有点黄，哎，也可以用它来清肺热。我急需无花果啊，这功效太好了，关键它好吃啊，甜蜜蜜的。对，那这一个小果梨汤具体啊，它的克数还有禁忌，您最后也给我们介绍一下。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PP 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梨、玉竹、芦根、杏仁，咱们就各10克就可以。无花果放1个，但是桑白皮啊别多了，6克。这里边的禁忌呢，因为我们是因为是清肺润肺的，那你如果是一些偏寒的人，脾胃特别凉的人，哎，你就别吃了。好，记住啊，禁忌和克数。如果适合您，咱真得喝起来了。我们看啊，砂锅里的鸡肉啊已经开始飘香了。最后关键一步到底是什么呢？是不是就放上我们特别好吃的无花果呢？对，实际上我们最后一步就会放入一整个的无花果，给它切成段，然后在里边充分的搅拌一下，让这个鸡肉的果香的味道更加的浓郁。好，可以放入了。差不多，我们现在已经8分钟左右了，我们现在就可以关火出锅了。关火之后放啊？对，关火之后把我们的无花果放进去。为什么呢？因为第一，我们之前已经放入过1个无花果了。对，我们在那个无花果呢，实际上是为了增加在炖鸡的过程中给它一些果酸，让这个鸡更好的成熟，同时呢，也让鸡的糯的感觉会更加的突出。这个时候放无花果呢，是为了让我们的这锅鸡更有一些果香的味道你看这样一放呢，真的是蜜果烧鸡了。炒鸡、烧鸡我们都特别喜欢吃，对，但是吃多了还是会有点腻。可是最后放了一点蜜果，完全不用放糖啊什么来提味了，就是它天然的那种香气哈，让你特别有食欲。你看无花果真是好东西啊，对我们嗓子特别好，对我们肺特别好，既可以做菜，又可以煮汤，还可以当水果来吃。如果这个季节您像我一样嗓子不舒服，一定要来喝一下这个小果梨汤，再做上一砂锅的这种蜜果烧鸡，真的是美味的享受。